大戏王坤，大戏王坤呐、啊，他在戏里那么虐待我，你们看着就不生气吗？谢谢老妹儿。我们家大孙子、啊、什么时候都不是爷爷的对手。哎呀，先穿袜子再穿鞋，先当孙子再当爷，这话你又不是没听过。这话让你说的，一天天的。你跟谁学的这话？谁教你的？我录段子录的。你再给我说一遍，我听听。穿袜子再穿鞋，先当孙子再当爹。